What's up, YouTube？ 欢迎回到 EZ 的频道。那又到了我们周末的一周球鞋开箱时间。今天在小桌板上，我们要看30双鞋。那没想到啊，这一幕又这么快的发生了。好，那今天这期视频的形式呢，可能会有所改进啊。之前一箱一箱的给大家开，是想证明一下我抢鞋的过程呢，全都是真实有效的。但是啊，大家可能看起来时长会很长，比较累，所以这一期影片呢，咱们精简一下。我会专注呢，给大家看一些我之前没有开过的球鞋。同时再次强调一下，这么多球鞋都是我一周抢到的，也不是要给大家证明我有多厉害，因为其实跟群里的大佬比起来呢，我也还是个弟弟。那最主要的目的呢，是给大家多看一些球鞋，因为好多鞋呢，你可能自己很好奇，又没有太多冲的这种欲望。那我希望呢，你能够通过我的视频看到一些你曾经持怀疑态度的球鞋，或者是你想冲而没有冲的球鞋。好，我们废话不多说，马上开启今天的第一双球鞋。那这是一双 EZ450， 这个鞋盒呢是这种很扁很细长的啊，这种鞋盒跟正常的 EZ 的鞋盒有很大的区别。那打开以后呢，这里有一个 Made in Germany 的贴纸。好，那就是这一双黑色的小笼包。好，那看我视频有一段时间的观众呢，知道我之前已经开过了白色的小笼包，那这次呢又凑了一个黑色。其实在当天呢也发售了一双这个绿颜色，号称是抹茶味的小笼包，或者是菠菜味的。那450这个鞋型呢，刚开始发售的时候，它的炒价可以达到1000美金，几乎可以说是当时 EZ 系列的鞋王。但是啊，补货之后呢，这个价格就断崖式的下跌，已经维持在这个发售价左右，所以是入手相对容易的一双球鞋。那也是因为这样子啊，我可能才有机会能够凑齐黑白两个配色，那也都是原价money到的。这个鞋呢，我简单上脚过，非常的舒服。虽然这个鞋底看起来很奇怪啊，但是如果你用手用力的去捏，你是能感受到它非常具有弹性。同时呢，鞋面呢是一个编织材料，给你一种穿袜子的感觉。那鞋身侧面这种像牙齿一样的这种材质啊，给你的足部呢包裹感非常之强。那虽然这个鞋底不是 Boost 的鞋底啊，但是还是相对比较柔软，还是一双比较舒服的球鞋。好，之后有机会呢会给大家做一期啊详细的户外上脚穿搭评测，我们一口气看一下黑白两双上脚的效果。好，那之前酷 gray 补货呢，我又搞到6双球鞋，哎，确切的说应该是5双，其中有一双呢是群里的朋友一个友情价卖给我的，那还有一双呢是用我们自己写的 EZ Bot 在 DTLR 抢到的，剩下的这个4双都是在 sneakers 抽中的。好，那这双鞋呢作为 AJ 系列在圣诞节附近的一个重磅发售，它的风靡程度尤其是在美国异常之高。那可能国内呢好多人不太看好这双球鞋，但是如果你看一下欧美的市场还是非常紧俏的，即使这双鞋也曾经号称百万货量，但是啊并没有阻止这双鞋的价格啊一路攀升。那现在呢好多大码也是维持在400-500美金左右。那群里的好多人呢我知道可能囤了20几双。好，那这双球鞋呢我就不再做赘述了，我自己是非常非常喜欢这双球鞋，因为它上脚的效果真的是帅炸。我已经录了一个详细的户外上脚穿搭评测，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去本视频的推荐区以及下方的描述区找到那期视频的链接。同时呢我也介绍了一下这双球鞋的历史。那如果你不是很了解 AJ11 或者是酷灰这个配色的朋友呢，你千万不要错过那期视频。好，那下3双球鞋呢都是这个 COS Sakai 跟 Nike 的三方联名的 Blazer Low 鞋款。那这一次呢我手里的是3双紫色的，上一次已经给大家开过红色了，那这一次紫色也是相似的设计。 Nike 双色的 Swoosh Logo 外层呢是一个类似于贝卡兰的颜色，内层呢是一个粉色麂皮材质。那这一次的双层鞋带呢是一个紫色加黄色。那我觉得这双鞋最好的一点呢是这个鞋盒非常的用心啊，是一个 COS 跟 Sakai 的 Logo， 我是感觉还挺精美的。唯一的不足呢，它采用了一个非常劣质的纸壳，这个啊缺乏了很多仪式感。如果像阿玛玛尼尔一样用一个比较高级的盒子，或者是像 Travis Scott 的这种鞋盒呢，我相信这双球鞋的品质会得到大大的提升。但是说实话，发售价只有140美金，买一双三方联名还能要求什么呢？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鞋盒更加的精美，全球限量唯一一款啊，中间的漏洞。那这是我自己的一个 size， 我当时收到这个鞋盒的时候真的是很郁闷，但是一想好像圣诞节了还有人这个给我送货挺不容易的，我就有点想放过这个快递人。那也是群里的朋友提醒我一定要维权，因为不能因为放假就可以失职，因为毕竟是他们的失职导致的，跟我自己没有关系。所以呢我还是决定去创建一个 claim， 但最近还没有时间去搞这个。如果大家记得之前我买过一双 AJ3 的 Racer Blue， 那一次的抱怨呢我胜诉了，他给我全额退了款。你觉得这鞋怎么样？挺好看的。现场试鞋，你要试吗？你试一只吧。原来从来都不是现场试鞋，上一次自从现场试鞋以后呢，有点上瘾。这个双层鞋带好难搞呀！我得出一个鞋带的绑法攻略啊！你就用我这双鞋教吧。回头研究一下，教完了你就直接可以用了是吧？女生穿好可爱啊，好小啊！看看，还可以啊。
好，那夏凉鞋呢又是两双大船。那之前已经给大家开箱过了这个 AJ3 的 Pine Green 配色，也是做了一个户外的上脚穿搭。那这一次呢抢到了两双，其实都已经卖掉了，我明天就要把它发出去。那我给群里的朋友呢也是一个非常低的友情价，但是啊可能还没有人来得及去找我买，我就已经以一个比较高的价格在平台上卖掉了。好，下三双鞋呢看鞋盒你们就知道应该都是 AJ， 其实都是童鞋啊，我们就一起开。好，那第一双鞋呢是一个 AJ1 Mid 的 Navy 配色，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小鞋真的是太精致太帅了，我能够想到我儿子穿上这双鞋一定非常的好看。而且这个鞋设计很干净啊，整个是一个双色 AJ， 整个鞋的外轮廓包括 swoosh 还有外层的鞋底呢都是一个 Navy 配色，所有的填充部位包括鞋舌呢都是一个白颜色。那我记得这个鞋的成人尺码也是卖的很贵，当时呢是在 Nike 和 JD Sports 来发售，我并没有抢到，但是呢有幸抢到这个童鞋还是挺棒的。好，那第二双呢是这个橙色的 AJ1 Mid。 好，那这个鞋呢是之前为了在 Finish Line 线下去刷分买了一双这个我儿子的尺寸，这个还是非常好看的，也是一个双色 AJ1， 整个是一个橙白配色。那这个 size 呢比刚才开过的大一码，所以它可以连着穿，这勾子黑的，成人的我也买啊，那不就是扣碎吗。好，那下一双球鞋呢是这个 Bride， 是一个 3.5Y 啊，虽然我儿子可能要穿可能要隔好久，所以这双鞋呢我大概率应该是会卖掉的。那上一期一周球鞋开箱已经给大家详细看过了，同时呢跟大哥啊那双 AJ1 High 的 Bride 配色做了一下对比，感兴趣的朋友不要错过那期视频。好，那下三双鞋呢都是这个金子弹头配色的 Daybreak， 给大家看一下，整个鞋面呢是一个编织面料，很耐操啊这个面料。同时 Nike 的 swoosh 呢是一个白色的大 swoosh， 鞋头跟脚后跟的这个部位呢这个 padding 是一个金色的感觉，摸起来呢很柔软，但是有一种碎裂的质感。那鞋的中底呢是一个奶油色的或者是金色的中底，外底呢则为黑色，同时搭配了白色的鞋身跟银色的鞋带。这个鞋你不要看它的价格就对它有偏见，这个鞋上脚真的是非常好看，来老婆上脚试一试，跟你想的不一样，不要对它有偏见，真的就是鞋型是舒服的鞋型。颜色觉得怎么样？感觉有点太金了。太金了，我觉得跟这蓝色牛仔裤确实没那么配。不喜欢没事，不喜欢可以退掉嘛，这是我给大家做视频的一个目的啊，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如果不喜欢你就不要买，你可能很犹豫，但是呢你现在看过的视频你就知道了你到底自己喜不喜欢。OK， 下三双鞋呢都是这个 Air Max 97的 Golden Gale 配色。那其实整个设计也是相同的，整个鞋面呢都是一种金色的质感，中底呢为白色，下面有一个全掌气垫，然后外底呢是黑色。那这次是一个黑色的鞋舌搭配银色的鞋带，这个你觉得怎么样？你试一下来。我也有情侣鞋，你这个要吗？要。你脱了吧，你喜欢哪个就留哪个好了。好，那下两双鞋呢都是这个 Dunk Low 的 Golden Gale 配色。那之前给大家开过一双是 Sneakers Pass 抢到的，那这两双呢是从 Sneakers 正式发售的那一天抢到的。好，那我们把三双啊这个 Golden Gales 系列都拿出来，一个 Dunk， 一个 Air Max 97，加上一个 Daybreak， 大家在评论区踊跃发言，你到底喜欢哪一双，还是觉得三双都很垃圾，你喜欢哪个，就是不喜欢这个，很有偏见啊。好，那下双鞋呢看鞋盒你就知道了，又是一双 AJ。好，就是这双 Wild Wings 配色，整个鞋面呢都是这种奶油色的鞋面，非常的好看啊。唯一我觉得美中不足的是它把这个部位呢换成了一个这个棉质的质感啊，有一种翻毛的感觉，可能是为了营造这个 Christmas 的气氛。它的上层中底呢包括脚后跟部位的塑料片呢都是一个摩卡配色，鞋舌上的詹夫曼也是一个摩卡配色，那中底呢则为一个白色。同时这个鞋里侧跟外侧的配色不一样，那外侧呢是一个荧光绿加上一个深红色的鞋带扣，内侧呢则为粉色搭配一个蓝色。实话讲这个鞋我肯定是不会穿，虽然它也没有成人的尺寸，但即使有呢我也不会去冲，我是觉得女生穿可能会稍微可爱一些啊，由于这个毛毛的质感。我说实话，如果这个鞋带扣换成白色或者是黑色，而且四个都是一样的，再把毛毛拿掉，这个鞋本身会是一双非常好看的 AJ4。 好，那这个鞋呢应该是本频道第一次开，我估计真正开过这个鞋的人也不多。好，就是我面前的这一双 Easy Basketball Knit， 先不要管它到底能不能打篮球啊，我现在持怀疑态度，但是这个颜值我觉得很帅，那喜欢这个颜值的扣一，不喜欢的扣二。我很好奇啊，这个鞋到底是个怎么回事。首先它上面的这个鞋口部位呢是一个袜套，哇，这个感觉很不一样啊，感觉很舒服。你可能以为是软的，但是在袜套的这个部位呢它还有一个内衬缝在这个袜套里边了，很坚硬啊，很有韧性。那一双篮球鞋必备的就是脚后跟部位的支撑啊，这个还是非常可以的，捏起来很硬。那整个鞋面都是这种啊编织面料，应该是弹性很强包裹性很强的一种感觉。你以为会很轻，但实际上这双球鞋很重，主要的重量都应该来源于这个 Boost 的鞋底加上外层的这个半透明，最重的部位应该是这个脚后跟了，
这个脚后跟简直，哇塞，跟石头疙瘩一样硬。不等了，上脚马上试一下舒适性。老师现场试鞋，我感觉会很难穿，非常难穿。哇，我跟大家讲，非常难穿，超级无敌紧。哎呀，不行，太紧了，我必须得把脚放地下才能穿进去。天哪，太紧了，我根本伸不进去，好吗？我把它调到最松，再试一下。哎呀，太紧了，这要怎么才能穿进去？我穿了这么半天还没穿进去，天哪，太紧了。2000 years later， 哈，真的不容易。我是不是这样才能看得见？我跟大家讲，你如果去打篮球没有把它提前穿上，你要到球场现换鞋的话，我估计你朋友都打完了，你这鞋还没穿上，太难穿戴了。但是啊，不得不说这个包裹性真的是太强了，打球应该是没问题。我觉得 size 做的还是偏小，我这个八码穿的是正合适，挺帅的。说实话，男生穿很霸气，这个鞋全网唯一直接在桌子上试鞋的博主，太难了。我容易吗？好了，我懒得给它复原了，这个鞋真的是太难搞了。好，经过刚才简单的穿戴呢，这个鞋有两点啊，必须跟大家说，一定是需要注意的一点。第一个是这个鞋套的设计超级无敌难穿戴，第二点呢是这个鞋底的纹路啊还是很平的，我不知道你拿它去打这种场地会不会有很大的问题。那我是对它的表现持怀疑态度的，因为我还没有拿它打过实战。好，那真的有拿它打过实战的朋友呢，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对本期视频呢进行补充。好，推荐指数可能会给一个5分吧，这5分啊完全是因为颜值，我觉得这个难穿戴加上这个鞋底这么平，哎，仔细看还有碳板嘞，给大家看一下，其实隐约的这个黑色的影子其实是一块碳板，这个还是很良心的啊。但是它的价格呢，$300，我是觉得有点贵，我有点心动了，想把它留下，就冲它的颜值。好，那下两双鞋呢都是这个 EZ700V3 的 Copper Fit 的配色，已经给大家开过两次了，这里就不做赘述了，咱们一闪而过，闪。OK， 这双鞋我也开过了，但是给大家补充一下啊，超级无敌干净漂亮。那这已经是我抢到的第四双了，又到了一双八码的，之前的八码已经卖掉了。同时呢，我还有两双 9.5 加上一双 10.5， 那其中一双 9.5 也已经卖掉了，另外一双呢我已经决定留下自穿，因为毕竟啊 AJ1 High 这种高帮的鞋型呢是没有这种酷灰配色的，只有 neutral gray。 那双鞋呢我也有，之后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上脚。好，今天要开的最后一双鞋其实已经开过了，但是是我今天最喜欢的一双鞋，就是这个小麦配色的 Air Force Supreme 联名，我终于买到了自己的 size， 我太喜欢太兴奋了。那之前给大家讲过我有这双普款的 Air Force One， 然后我在一期开箱视频以后对比了一下，还是觉得这个 Supreme 的颜色更干净啊，更 clean。 那这次补货呢终于有幸原价抢到自己的尺寸，太赞啦，香香，怎么闻都香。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你觉得这种一周球鞋开箱的系列你觉得开得很爽的话，请千万不要忘了给 EZ 来个素质三连，点赞转发加留言。 Take easy peace， 我们下期见。